腐竹营养丰富，价格实惠，这个做法简单又好吃。大家好，我是刘毅，今天和大家分享红烧腐竹的家常做法，软嫩入味，鲜香微辣，下酒又下饭。大厨今天分享详细的做法，简单又接地气，保证让你一看就会，学会你也是大厨，喜欢的朋友可以试试。首先准备质量比较好的干腐竹200克，用凉水浸泡5个小时，切记不要用热水泡，热水泡出的腐竹容易糟烂，吃着没有口感。然后把泡透没有硬性的腐竹改刀切成段，切好先装入盆中，再准备点配料，少许的木耳清洗干净撕成块，青红椒切成片搭配颜色，当然喜欢吃辣的可以切入杭椒和小米辣，一小块的生姜和一颗大蒜先拍破，然后再切碎，这样在炒制的时候更容易出香味。大葱少许切成葱花，接着和锅面糊用来炸制腐竹，这样能够给腐竹形成保护膜，烧制的时候更容易入味，成型好看，不易碎，而且口感吃着还更好。盆中打入一个母鸡蛋，再放入适量的玉米淀粉，向一个方向搅拌均匀，成这样的酸奶状就可以了。然后倒入挤干水分的腐竹，抓拌均匀。抓成这样的效果就可以了。食材准备好后，下面开始起锅烹饪。起锅烧油，油温烧至6成热，保持中火下入腐竹。下的时候最好是像这样一个一个的放入锅中，这样受热更均匀，成型好，不易粘连。下完后先静置5秒钟，让腐竹能够很好的定型，再用勺子推散，让其受热均匀。保持中火炸至1分半钟左右，炸至腐竹都漂浮在油面，颜色黄亮，表面稍微发硬即可捞出控油。锅中留少许的油，再下入适量的猪油提味增香，烧素菜放入猪油味道更浓郁不寡淡，接着下入葱姜蒜便炒出香味，炒香后下入适量的郫县豆瓣酱炒出颜色炒出香味，不喜欢吃辣的可以放入黄豆酱，然后放入10克左右的生抽酱油提味提鲜，少许的老抽上颜色，5克的蚝油增加鲜味，稍微把酱汁多翻炒下，这样香味更浓郁。炒至酱汁亮油，倒入适量的开水或者是鲜汤，再放入2克的十三香，做家常菜放入十三香味道非常的浓郁，很提味。调味放入适量的鸡精味精和少许的白糖，盐就不需要放了。汤汁烧开后，下入炸好的腐竹，用勺子推动，让腐竹都浸泡在汤汁中。保持中小火烧至1分半钟左右，把腐竹烧至入味，烧至汤汁渐少，再下入青红椒块和木耳，翻炒均匀。再次烧至10秒钟，然后用水淀粉各个薄芡，这样让腐竹吃起来更加的滑嫩又入味。收至芡汁粘稠，颜色鲜亮，再放入少许的香油增加香味，推匀后即可关火出锅，装入盘中。这样一道简单家常、软嫩鲜香的红烧腐竹就做好了。更多家常菜，请关注刘毅美食。感谢您的支持，喜欢的朋友记得帮忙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、收藏。我们明天再见。